你好，我是折纸王子。我们来折一款特技飞行纸飞机——尼基式纸飞机。我用的纸边长15厘米。首先把两个边对折，展开，上下边折向中间的折痕，展开，旋转一下，从下面这个点把这个角往上折，使这个角落在这个直竖线上。这一侧也一样，翻到背面，把这个边折向中间的直竖线。这一侧也一样，翻到背面，下面的角折向上面的边。翻回来，下面的边折向中间的直竖线，这一侧也一样。翻到背面，把这里左右撑开，折下来。上面的角折到后面去，对折，上面的翅膀折下来，另一侧也一样，展开，这部分往下折一小段，另一侧也一样。调整一下，这样一款飞机就完成了。关注折纸王子学更多，我们下期再见。